江水，郦道元。江水右东，晋广西峡，斯乃三峡之首也。峡中有瞿塘、黄龛二滩，其峡盖自西与早已通江。郭景淳所谓巴东之峡，夏后疏凿者也。江水右东，晋乌峡，杜宇所凿以通江水也。江水立峡东，晋新崩滩，其间首尾160里，谓之乌峡，盖阴山为名也。自三峡700里中，两岸连山，略无缺处，重岩叠嶂，隐天蔽日。自非亭午夜分，不见西月。至于下水相陵，严肃阻绝，或亡命极宣，有时朝发白帝，暮到江陵，其间1200里，虽乘奔御风，不以及也。春冬之时，则溯湍绿潭，回清倒影，绝眼多生称白，悬泉瀑布飞溯其间，清容俊貌，良多趣味。每至晴初霜淡，林寒渐肃，常有高猿长啸，竹隐栖翳，空谷传响，哀转久绝。故渔者歌曰：巴东三峡巫峡长，猿鸣三声泪沾裳。江水右东，径流头滩，其水并峻极奔暴，鱼鳖所不能游，行者常苦之。其歌曰：滩头白泊兼相持，树枯沦没别无期。袁山松曰：自蜀至此5000余里，下水5日，上水100日也。江水右东，晋宜昌县北，县至江之南岸也。江水右东，晋狼尾滩，而丽人滩。江水右东，晋黄牛山，下有滩，名曰黄牛滩。江水右东，晋西陵峡。宜都记曰：自黄牛滩东入西陵界，至峡口100余里，山水迂曲，而两岸高山重嶂，非日中夜半不见日月，绝壁或千许丈，其实彩色，形容多所向类，林木高茂，略近冬春，猿鸣至清，山谷传响，泠泠不绝。所谓三峡，此其一也。山松言：常闻峡中水急，书记及口传，悉以邻居相借，曾吾称有山水之美也。急于来见及此境，及至欣然使信耳闻之不如亲见矣。其叠恶秀峰，其构异形，故难以辞叙。林木萧森，离离畏畏，乃在侠气之表。阳暑抚应，弥袭弥加，流连信朽，不觉忘返。目所履历，未尝有也。既自心得此奇观，山水有灵，亦当经知己于千古矣。